看一下他是不是正常的，真的看一下。好奇好奇，看一下，看一下这把怎么样？因为他之前溜冰鞋雷人跑超快啊，这把会不会也溜冰鞋跑起来啊？我不知道为什么没有被锁。哇！我想要直接下去开扁呢、欸。对啊，可是他98等呢、欸，好奇怪哦。怎么等级会这么高嘞？那边有人，这是有人上去的，是不是啊？感觉好像是有人上去了、欸、这边。那个门已经被打开了，又有血迹。那个人刚刚还在附近。哎、欸，有人动甲。漂亮，这边攒一个，然后剩这只 Lelan 接着追。哦、哎呦，这个人很聪明哎，还绕回来。哦，我看你能够在这个位置绕多久啊？哈哈。我们又有一个重甲，你要走走。啦，跟我决斗，他应该有带那个打架会有补血的技能。哈、啊，狠狠被他灌了一拳。这个柜子不锯，我追不到人啊。听到皮脸在那边抓到人的声音，我刚刚在下来的时候，直接把夹子都布在他们楼下这边。哇靠！那个人还撞我，哦，又要跟我打架，这个人！哈哈，完了，每次都打不赢，是怎样的？
我圣盔怎么跑到我旁边来，腿软啊？没事，我要把他追到烂。哎，我又跑到没力了，等等。哦，抓到你喽！我看你多能跑，都会打架、啊。这个真的是专扁那只哎、欸！只是剩一只安娜，不知道跑去哪里了。感觉有可能会开水阀，因为水阀剩最后一点点。我最后检查一下那些锁好了。我刚刚超好笑的哎、欸，因为他们开一场噪音嘛，我直接把夹子布在他们楼下的门，然后等于让他们一堆门被封锁走不了，好多人踩夹。OK， 锁都没有人开还行，那感觉最容易走就是电闸跟水阀了。哦，他被听到喽，那位置。包抄他，各位。哈喽，面具到一刀喽，给你死！哦，圣盔手术也开扁，这么多人开扁吗？这边？哎、欸，皮脸那边下面超多地方没锯哎，他有没有绕这边去抓他？你看那个柜子他也没锯，就刚我追超久那边。你要从小树林上去，不可能！要来追你了。我觉得他应该开水阀。哦，刚好被皮点抓到。没办法，最后一只那个库克又是三等的，这个一定跑不掉。用屁股想都知道他要开水阀。哈哈。哈哈，笑死了！楼下超多的彩家，这就是为什么我说现在大家技能都上来之后，一开始发出噪音很容易死的原因，因为杀手全部灌下来，你没有路可以跑，就很容易出事。像刚刚我又把夹放在门前面，他们真的是一直踩到。